来，现在促销这一台变频冷冻库哦，库龙的上冻下藏，全新品哦，全新的。因为那时候订错了，帮客户多订一台啊，那我们的问题啊，我们原价49000，现在促销价钱45000块，真的超级便宜，全新品的带保护哦。在这个夏天，你需要这台变频的哈，可以帮你省电、帮你赚钱的冰箱，就这一台了，低于市价给你，成本价给你，需要的就来我们万能中仓，谢谢。记得关注万能中谷仓。